2020年11月11日，中国石油大邱油田建设了第一块碳中和林，也就是现在我身后这一片，是510亩。我们建设的碳中和生态园，规划面积大约是2100亩，也是我们集森林碳汇、节能减排、休闲度假于一体的这么个园区。那么这里边最终的想法就是达到碳归零，还有包括我们要实现一部分绿电，像光伏、风电，进行照明使用，把它引进来，最后也达到碳归零。